真是的，生人了，没事没事没事。妹妹，你们两个没有男的陪，寂不寂寞呀？对。哎，干嘛？去哪？我哥请你喝酒啊，喝一杯再走吧。我们要回。哎，我家呀，哥在哪哪就是家。来喝，来喝一杯再走吧。呀，妹妹。今天晚上所有的都是哥哥我来买单，陪哥哥喝一个嘛！来，你干什么？滚！也是。喂，贺锦熙。你在哪儿啊？这么晚还不回家？我们在先喝酒吧。什么？在酒吧？有一群流氓！等着我，马上过来。来喝一个！哎呀，起来一点！还酒！哎呀！他妈谁呀？我干呀！我去！